7点钟了，芭比和凯莉该起床了。闹钟吵死了。睡得真舒服。芭比要上洗手间了。该让凯莉起床了。凯莉，快起床吧，等会儿吃完早餐，姐姐带你去游乐场哟。先来给你泡个澡吧。凯莉可喜欢泡澡了。先在浴缸等一下哟，我去给你拿毛巾。毛巾上要弄点泡泡，先来把头好好洗一下吧。身上也要弄点泡泡，好好擦一擦。好了，来给你冲水吧，要闭好眼睛哟。水冲在凯莉的头上，凯莉好高兴呢。可以啦，凯莉，你快上来吧。芭比抱着凯莉，准备给她吹头发、穿衣服了。先来帮凯莉吹头发吧，头发湿哒哒的，可不舒服哟。来把电吹风开足马力，这么大的风，凯莉的头发很快就干了。刚洗过的头发看起来有点乱，要用梳子好好的整理一下哟。好啦，我去给凯莉拿漂亮的衣服了。当当当当，这就是我给凯莉买的新衣服呢，大家看看漂亮吗？粉红色的上衣，搭黑色的裙子，里面还有发卡、鞋子和包包呢，快来打开给凯莉穿上试试吧。看起来真漂亮，凯莉也照镜子看看吧。芭比也准备换衣服了，这两件衣服怎么样呢？这两件衣服我不太喜欢耶，那就再来换一件吧。这件粉红色的裙子看起来挺适合芭比的。就这件了吧，那就来穿上吧。哇，芭比穿上粉红色的裙子真漂亮呀。再来挑一双合适的鞋子吧。就选这双吧。粉红色的鞋子搭配粉红色的裙子，正好衬托芭比的肤色呢。好了，芭比该梳头发了，出门的时候头发可不能乱糟糟的呀。头发梳好了，再来简单化个妆吧。先来擦点化妆水保护皮肤，再来涂点 BB 防晒霜，芭比出门就不怕被太阳晒到了。最后再来戴上漂亮的项链。化完妆戴上项链，芭比变得更漂亮了呢。该吃早餐了，芭比和凯莉的早餐看起来可真丰盛呢，他们吃得好开心呀。芭比和凯莉很快就吃完了早餐，收拾完桌子就可以出门了。芭比把房间都收拾干净了，她抱着凯莉准备去游乐场玩了。小朋友们，我们去玩咯，拜拜。天气好冷呀，芭比有点不想起床呢。该死的闹钟，先伸个懒腰吧。好了，本公主要正式起床了。我的天哪，马桶盖也是冷冰冰的。上完厕所一定要记得冲水哦。
今天穿什么衣服好呢？打开柜子看看吧。哦，这么多衣服都不知道选哪一件才合适，要是斯佩在这里就好了。这一件，不好。这件，哎，这件好像不错哎，背带连衣裙最搭我这种时尚女郎。哈哈，应该很好看，让我来照照镜子看。镜子镜子，芭比是不是最漂亮的女孩？穿上这件裙子不是的。啊，糟糕，我的魔镜不喜欢这件衣服，我再换一件吧。这件闪闪亮的粉色裙子挺好看的，穿在身上特别有质感，跟我肤色好像也很搭。镜子镜子，现在你满意了吗？是的，芭比，你现在非常漂亮。哼哼，这就对咯。哦，还要挑一双鞋子。红色的，粉色的，绿色的，紫色的，到底哪一双合适呢？好纠结啊。还是这双红色的吧，斯佩说过很好看的。哈哈，我相信斯佩的眼光，就这双吧。瞧瞧，今天的穿着装扮是不是可以打100分？耶，芭比加油！哦，糟了，我要快赶不上早餐了。芭比小姐，您的早餐准备好了，我先帮您打开餐桌。这是您喜欢的草莓蛋糕，还有汉堡，一杯咖啡，还有一杯牛奶。您看您喜欢喝哪一种？还有一份刚刚煎好的鸡蛋饼。最后给您准备了这些餐后水果，希望今天的早餐都会让您满意哦。我先走了，有需要随时呼叫哦。哦天了，这服务生也太笨了，准备这么多水果，想肥死我吗？其实他还是挺懂我的，知道这些食物都是我的最爱。闻闻，好香啊！好像吃的有点撑了。芭比小姐，现在我要为您收拾好餐桌了，看您都吃得光光了，今天的早餐我想您一定很满意。哦，是的，我很满意，谢谢您为我精心准备的早餐。不用客气，那我先走了，再见。拜拜。